你一直都被骗了，说读书无用、学历不重要的人，到底过着什么样的生活呢？读书和不读书之间的差距到底有多大？眼前这个95年出生的男生叫杨鹏，因为家庭原因，杨鹏上完初中之后就出来打工了。早上7点50点完名就要开始工作，此刻他正在用工具处理一个电子零件，一不小心他划破了手指，导致鲜血直流。他让组长简单的帮他处理了一下伤口，接着贴了创可贴，就又回到了工位。为了工资单上的数字，他不敢休息，即使再痛也要忍着。杨鹏不敢耽误1分钟的时间，因为一旦他停下，下面的工作也跟着停摆。休息的话，不仅会占用上班时间，还会被罚钱。杨鹏直言，刚进厂的时候什么也不懂，就被人安排到钱最少活最累的岗位。和杨鹏一样来这里的人，大多都是90后，并且来自偏远地区。下午，组长把大家又召集到一起，宣布了晚上的任务，因为明天要出货。今天在完成8小时的工作之后，不管你能不能坚持，都必须留下来加4个小时的班。为了晚上更好的工作，工厂食堂不到6点钟便开饭了。厂哥厂妹们朝着食堂进军，果不其然，工厂的饭菜就像棉花糖里的水，挤不出一点油。因为肉贵，所以今晚依旧是白菜和辣椒。大家就这样在简朴又苍白的投喂中支撑着度过了12个小时。这种看不到希望的生活，大部分的人都默默地承受着。97年出生的姑娘杨玉晶不甘心如此，她来这里已经大半年了，每天不断重复着焊锡电路板的工作。因为焊点，杨玉晶经常被烫伤。年关将至，杨玉晶打算把一部分行李寄回家，过完年之后她就不打算回来了。就是这么一位脸上时刻挂着笑容的女孩，她希望把挣到的钱给家里盖房子，但是当问她盖房子需要多少钱时，她忍不住哭了，因为她也不知道自己需要在流水线多长时间才能攒够盖房子的钱。毕子依林和黑莱拉夫是来自四川大凉山的一对年轻人，他们觉得读书太无聊了，索性就来到了厂里当起了临时工，工作几个月就会辞职，然后拿着赚到的钱到处去玩，网吧、KTV 经常会有他们的身影。等到没钱了，他们再找下一份工作，两人觉得这样的生活有趣又快乐。即使在这样的环境下，也不是所有人都停下了学习的脚步。工厂年会这天，总经理发完言之后，有些员工特地还为这次晚会自编自导了节目。台上2位跳舞的女孩中，一位名叫李梦诗，从小她就喜欢画画和音乐。初中的时候，她经常去参加美术比赛，但因为严重偏科，最后只能去上中专。毕业后，她便来了工厂打工。现在只要有业余时间，李梦诗就会画画。刚来工厂的时候，因为什么都不懂，导致她经常犯错。这时杨鹏便会帮她解围，后来2人变成了男女朋友。因为李梦诗不想总固定在一个地方，所以她也在寻找新的机会。当摄制组问到如果她离开了，男朋友怎么办时，李梦诗毫不犹豫地回答带他走。2人经常会一起出来吃饭，但是杨鹏有时候还是很焦虑。他曾经有过一个女友，但被女友家人嫌弃太穷，最后他只能独自吞咽苦涩，默默放手。他也不知道这段感情可以持续多久。如今工厂里的每个人每天重复着同样的生活，他们的眼神迷茫而呆滞。电子厂的负责人直言，20多岁的90后已经成了工厂的主力，流水线上超过1半都是这样的年轻人，其中大多都是初中甚至小学学历。他们从不谈以后，因为虚无缥缈，他们靠着自己的双手养活自己，其实一点也不丢人。但读书有时候是为将来我们有选择的权利，选择有意义、有时间的工作，而不是被迫谋生。